把一首惊雷送给所有的朋友，我是门西老钟。惊雷者，龙腾修为，天下地修者，金锤子灭，烧千丈火焰，九天上下把金鞭鞭。无语，我身上上下负手风雨多来，那多情这火空一刻，我上神遍野的。写起点山河本，大权阔手德萨心是若心神佛法剑出鞘血磅礴，顶太极八卦惊天万物命中写，踏青天大树拼杀百万军中面相眼，九天玄光尽在握手，万物星空山河斗，山魂七魄山神大神牛火杀魔妖魔火，金锁宝物尽握手，杀伐尽在门龙口，杀忠孝多因世事，万物皆如狗，笑看红尘人世仙，我必死今世为神仙，何等金火正山天，神通盖世数五间，功成名就在天地，情与经费别恋，多情不比尽人力，我只身只为这忠义。